逗猫家庭的月末，今天咱们召开这个家庭会议啊，大家也知道，距离我发工资还有一段时间，你们大哥已经被我派出去挣钱了啊，你们是不是也得为这个家做点贡献啊？我们能干嘛呀？我们就是猫啊！而且金渐层最近行情不太好。爸，你的想法好像有点危险啊！我家庭主妇负责看孩子就好了吧？你看过孩子吗？那不然的话，猫粮减半，冻干全免，奶油还能减肥。那你也不能靠饿减这么苛求。我告诉你，而且我还要健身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哎呀，够啦！那你们说怎么办？早就猜到有这天，我早有准备。纯粹全价无谷冻干猫粮，它的性价比非常高，且内含原切鸡肉冻干，80%的高含肉量，不含谷物，高蛋白不油腻。而且它有一个系列，每款含肉量有些许差别，可以根据猫主子的需求自由选择。话说你的工资到底都用来干嘛了？这没干什么呀？